传闻人死后，如果眼睛一直闭不上，就代表还有未了的心愿。可你知道嘴巴合不上的人代表什么吗？大4那年，爷爷没有任何征兆突然去世。当我从学校赶回老家的时候，老人家已经安静地躺在了棺材里，只是嘴巴张开着，好像是有什么话要说。我问大伯，爷爷的嘴张开的，是不是还有什么遗愿没说出来？可大伯听了我的话，居然瞪眼训斥了我一顿，让我不要乱说。我不知道大伯为什么会突然间生气，也不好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多问，只好不再说话。二伯比我回来的晚，到家的时候已经是晚上9点了。回来之后也去看了爷爷最后一眼，我也跟着去看了，发现爷爷的嘴巴还是张开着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我总觉得似乎比之前张得更大了些。二伯也注意到了这一点，我听见他小声对大伯说道：“爹的嘴怎么是张着的？要想办法闭上。”大伯看了一眼周围，见没有外人，才小声说：“试过了，闭不上。”二伯想了想，去拿了一条热毛巾敷在爷爷的脸颊上，这是要让僵硬的肌肉变得松软，然后再合上爷爷的嘴。热毛巾换了3、4条，然后二伯试着合上爷爷的嘴，没想到这个办法还真的管用，嘴是合上了，但却是歪的。爷爷生前并不是歪嘴巴，怎么死后变成歪嘴巴了呢？难道他真的是有什么遗愿没有完成？一屋人看到这场景，又是一阵痛哭。爷爷在堂屋里一共摆放了5天，第6天上山。这之前，全家人在风水先生的主持下开棺，看爷爷最后一眼，寓意送爷爷最后一程。那是凌晨5点，天色刚蒙蒙亮。开棺后，所有亲人都是倒吸了一口凉气。爷爷脸色铁青，他的嘴竟然又张开了，而且比之前张得更大。那种幅度甚至已经超过了一个正常人能做到的范围，下巴都快要贴着胸口了。所有人都被这一幕吓着了。那个风水先生也没了主意，他说他也没见过这样的事情，反倒是问我大伯怎么办。我大伯他们3兄弟商量了一下，决定按原计划不变，弃棺上山。来给我爷爷抬棺的都是村里的壮汉，哪家有亲人去世，几乎都是找的他们。因为按照习俗，棺材一旦起棺，就不能在中途放下，必须一口气上山，所以抬棺的人必须很壮。风水先生做好法事之后，来抬棺的4人分别拿着木锤，在棺材的4角钉下1枚铜钉，然后搭好绳子，穿上粗木棍，扛在肩上，就等着风水先生的一声令下。风水先生拿着桃木剑，在法坛上重重劈下一剑，大喊一声：“起棺！”嘿，4位抬棺的壮汉大喝一声，起，只听见绳子嘎吱嘎吱的响，4人蹲着马步，可无论如何也直不起腿来。棺材没抬起来，我爸他们当时脸色就不好看了。抬棺的红包是给了的，没想到他们居然出工不出力，但是这个时候又不好发作，我爸只好赶紧再包了4个红包，准备给抬棺的4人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那4人说什么也不收。其中一个说，老爷子是村里的长辈，大家伙都敬重，不可能不使劲抬棺。确实是这棺材太重了，就算给我们再多的红包也抬不起来啊。我爸无奈，只好把红包装口袋里，可是脸上却是急得要命。还好前来送殡的队伍里还有年轻的壮汉，听说棺材抬不起来，就主动来帮忙。于是又添了1条绳子，加了1条杆，然后按照前面的程序再走一遍。
可是鞭炮声响完之后，棺材依旧没能抬起来。这一下大家伙都急了，人群里也出现了一些议论的声音，纷纷说我爷爷肯定是有什么心愿放不下。我爸担心村子里的人乱嚼舌根子，于是招呼大伯再添了一条杠。他们两兄弟亲自抬棺，8个人了，竟然8个人还是抬不动，回魂压棺。我听见那个风水先生惊呼一声，脸色都变了。他之前也以为是抬棺的人出工不出力，可是现在他的脸色都变了。我看见他赶紧招呼我爸他们3兄弟，问老爷子生前是不是还有什么心愿未了。我爸他们都说没有，平时好吃好喝的伺候着，没有什么没完成的心愿啊。我爸他们3兄弟想了好一阵，还不断地对着棺材说话，但是抬棺的那8人怎么也抬不起来。最后我爸直接跪在了棺材前，一边磕头一边说：爹，你要是还有什么心愿，你晚上给儿子托梦，你这样不肯走，我们都不安生啊。我大伯二伯也都跪下磕头。第3代人中，比如我和堂兄堂姐们也纷纷跪下，顿时哭声一片。说来也怪，这一跪，之前8个人都抬不起来的棺材，竟然被6个人给抬起来了。我爸担心事情有变，赶紧招呼大家上山。这一路上，我看见我爸连大气都不敢出，一直盯着爷爷的棺材，生怕他老人家一个不高兴就不走了。还好棺材顺利地入了土，中间没出什么岔子。填坟的时候，家里人要求我们第3代先回来，不许我们待在那里。据说这也是习俗。我跟着堂哥他们回了家，看着灵堂还没拆，但是爷爷却永远离我们而去了，心里很是难受，鼻子一酸，眼泪就忍不住地流了出来。我妈看见我哭，立刻把我拉到一边，很是严厉地训斥。出殡第1天不许哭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还是强行忍住了。后来我妈告诉我，要是出殡第1天哭的话，死去的人会不舍得离开。当然，这都是后话了。当天晚上，我睡在以前和爷爷一起睡过的房间，我总感觉爷爷还在我身边。想到以前夏天睡觉的时候，爷爷都会拿着扇子替我扇风，可是以后再也不会有这样的时光了。我的眼泪又忍不住地快流了下来，但是想到我妈的话，我给忍住了。万一我爷爷舍不得走了怎么办？迷迷糊糊中，我看见我爷爷走了进来，他和以前一样躺在我的旁边，侧过身子来，胳膊一上一下的，好像是在替我扇风。可是他手里根本就没有扇子啊！我揉了揉眼睛，仔细地看了看爷爷，却发现他大张着嘴巴，脸色铁青，身上穿的竟然还是下葬时候的那身寿衣。然后我清晰地看见爷爷的嘴突然动了动，我吓得尖叫起来，睁开眼一看，还好这只是一个梦。窗外的天还没亮，应该还是凌晨。我伸手想摸一下放在枕边的手机看看时间，可是我却摸到一张冰冷的脸。我慢慢转过头去，借着微弱的月光，映入眼帘的赫然是爷爷那张张大着嘴巴的铁青脸，而我的手就放在他的嘴里。我不是在做梦，而是我爷爷真的回来了。可是爷爷不是已经下葬了吗？为什么他的尸体会跑到我的床上来？没一会儿，先是大伯赶了过来，看到爷爷的尸体后，就是一阵乱骂，是哪个天杀的混账玩意儿，搞出挖人祖坟的事情。然后是二伯，他看到了爷爷的尸体后，眉头都紧皱得像是拧到了一起，却没有多讲什么。现在怎么办？我爸开口问道。他现在也是没了主心骨了，还能怎么办？
趁着天没亮，赶紧埋回去。小杨，你去村头喊陈泥匠，莫惊动其他人。老二、老三，我们3个把爹老子的身体抬到坟里去。大伯吩咐着，虽然大家都没说，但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，发生了这种事，是不可能大张旗鼓的办，更加不能让其他人晓得，否则的话，村里人肯定会闲言闲语，戳断我们家的脊梁骨。穿上鞋子之后，我就朝着村头的方向走去。快出院子的时候，我回头看了一眼，发现我爸他们3兄弟齐刷刷地跪在床边，恭恭敬敬地磕了3个头，然后才开始搬尸体。我走得很急，生怕这件事会被其他人看见。还好村里的路我都熟悉，否则天没亮走村路，非要摔跤不可。按照道理来说，夏日的早晨不会太冷，加上我又是一路小跑，身体肯定不会觉得冷。但是我却是越走越冷，总感觉身后脖子有人在给我吹冷气。农村的清晨，鸡都没叫，大家基本上都在睡觉，而且身后哪里有脚步声，更别说会有人给我吹冷气了。可如果没有人，那我脖子上的阵阵凉气到底是怎么来的？我很想回头看一眼，但是又想到老一辈教给我的，晚上走夜路不能回头，因为回头一次就会把肩上的火焰吹灭一把，很容易招鬼。说实话，作为大学生的以前是从来不相信这些的，但是在遇到我爷爷这件事之后，我开始对我之前的世界观产生了怀疑。因此，即便是莫须有，我也只是硬着头皮往前走，坚决不回头。好不容易挨到了陈泥匠的家门口，我发现我的后背都已经湿透了，大夏天的竟然是冒冷汗冒的。我尽量小声地喊着：“陈叔，陈叔！”生怕被隔壁的邻居们听见。可是陈泥匠一直没有应我，我不得不开始敲门，声音越敲越大。陈泥匠的声音终于传来，问道：“谁呀？”“陈叔，是我，小杨。”我低声回应着。陈泥匠打开门，我简单的把事情小声的讲了一遍。陈泥匠的眉头也皱了起来，回屋拿了一个泥浆桶子，就和我一起去爷爷的坟地了。我们到坟地的时候，我大伯他们已经到了。我上前去看了一眼我爷爷的坟头，发现并没有被挖开的痕迹，只在坟顶上有一个洞，刚好容得下一个人进出。我准备走近点以便看清楚，却被我二伯催着回去。我想要留下来，他们都不允许，说死者重新入土，隔代的亲人是不能到现场的。我虽然不晓得为啥子，但还是听话的回去了。我爸他们一直弄到10点多的时候才回来。事情忙完了，大伯请陈泥匠到屋里吃饭，这是传统。席间，陈泥匠一直皱着眉头，好像有什么心事。我看了一眼我二伯，他和陈泥匠一样，也是眉头紧锁着。最后在我大伯的追问下，陈泥匠终于把他担心的事情讲了出来。启东哥，这件事我看你还是再找个风水先生看下。老爷子的坟有古怪。什么古怪？陈泥匠没开口，我二伯却开口道：如果是盗墓的人倒斗从外往里挖，那么坟口子的开口方向应该是表面大，里面小，越挖越小。这个应该好理解，但是爹老子的坟，大家刚刚都看到了，很明显是里面开口大，外面开口小，也就是讲，这个口子是从里面往外面挖的。二伯顿了顿，继续道：也就是讲，爹老子是他自己从坟里爬出来的。
二伯的话，即使是在这大夏天里，也让在场的所有人背脊一阵发凉。如果真的像二伯说的那样，爷爷的尸体是自己从坟里爬出来的，那么这件事就已经不是科学能够解决的了。总之，已经完全超出了我的理解范围。于是我试着去打破，会不会是盗墓贼从其他地方打孔进到坟里，然后从里面打洞出来？这样看上去就好像是爷爷自己从里面挖洞出来一样。我说出我的想法，二伯点头表示有这个可能，但是陈泥匠却是摇摇头，他缓缓说道：“修坟的时候，我就是怀疑小杨的想法，所以特地进坟里看过。”说完，他接着摇摇头，没有把下文说完。但是大家都晓得，他摇头就表示没有其他人进去过。吃完饭后，我大伯要给陈泥匠包红包，被陈泥匠拒绝了。他说这件事太邪乎，他也不晓得这坟该不该修，反正钱肯定是不能要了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了，边走还边在说：“造孽啊，修了一辈子的坟头，还没碰到过这么邪门的事。”等到陈泥匠走后，二伯说他到镇上找个人，他没讲是找哪个，不过大家都晓得，他应该是去找陈泥匠口中的风水先生了。整个白天，屋里的人都阴沉着脸，很显然是在担心爷爷的事情。一直到吃晚饭的时候，大伯才说他今天晚上去坟地里守一晚上，看看到底是哪个不长眼的狗东西敢动爹老子的坟头。他还是相信这是有人在乱搞。我虽然害怕，但是还是坚持要跟着去，毕竟这是我爷爷，我不可能看到他的坟墓被人刨开。我爸见我态度坚决，没有多说什么，这件事他也没有了主意。不过吃完饭后，他也跟着我们来到了爷爷的坟边。这个时候天刚刚黑，大伯和我爸在附近找了些柴火，然后在不远处燃起了篝火。这不是为了取暖，而是为了照明。借着火光，我看见爷爷的坟墓安安静静地矗立在那里，似乎和平常的坟墓没有什么两样。但是一想到爷爷从坟里爬出来，就觉得透露着一股子难以言喻的诡异，仿佛是一头洪水猛兽，似乎只要一张嘴，就能把我们三人给全部吞没一样。三个人围坐在火堆旁，此时此刻也顾不得炎热了。再说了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今天的天气竟然不是很热，即便是坐在火堆旁，都还是觉得后背有点冷。我不知道我爸和大伯是不是这样，我又不敢问，害怕他们担心。时间就这么流逝着，大伯和我爸都在有一茬没一茬地聊着，有时候甚至都牛头不对马嘴。我知道他们两个心里其实也是害怕的，所以才会用这样的方法来转移注意力。突然，我听到身后有脚步声响起，我立刻回头大喝一声：“谁？”但是我什么也没看见。大伯和我爸问我怎么了，我说我听到有人走路的声音。大伯和我爸对视了一眼，然后我爸说他去看看，让我待在这里别动。说完话，我爸从火堆里拿了一根烧着的棍子当火把，又从一旁捡了一根木棒，这才朝着我身后的方向走去。我和大伯都站在篝火旁看着我爸，心里有些着急。爷爷的坟地虽然不算太偏，但是也绝对不是一般人都会来的地方。这么晚了，到底会是谁来这边呢？站住，别跑！远处我爸突然传来一声大喊，紧接着我们就看见我爸钻入丛林里，他手上的那点火光随着时间的流逝越来越远，以至于最后被黑暗吞没。有那么一刻，我很想哭。
我害怕我爸会出什么意外。发生了这么多事，我已经不能再承受更多的打击了。我和大伯坐在篝火旁等了一会儿，时间至少已经过去半个小时了，但是我爸还没有回来。我开始有些着急了，大伯也是。他起身对我说：“我去寻你爹，要是我半个小时没回来，你就先回家去。”大伯也去了，整个坟地就只剩下我一个人，四周一片漆黑，我很害怕，不敢往其他地方看，只好不断地往火堆里添加柴火，生怕这唯一的火光也熄灭了。我的后背还是好冷，于是我转过身来准备烤一下后背，而且后背靠着火堆，面朝外面也更安全一些。我的手里握着手机，每隔一会就看一下时间，已经是晚上11点多了。大伯离开也有20分钟了，我开始越来越害怕。在这漆黑的夜里，在爷爷的坟地边上，我似乎都能听见自己的心跳和呼吸声。我突然听到有声音传来，而且是从我爷爷坟头那边传来的。我吓得赶紧挪了几步，面朝着爷爷的坟墓，后背靠着火堆，打开手机的闪光灯，照着爷爷坟头的方向。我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，但是那沙沙的声音还在不断地响起，那声音就好像是有人用指甲在抠沙子的声音。难道是爷爷在坟里面开始挖洞了？他又要出来了吗？我扑通一下跪在地上，对着爷爷的坟头开始磕头，一边磕头一边哭喊着：“爷爷，孙儿在这里，有什么事你托梦给孙儿，不要再出来吓人了。”我这么一哭喊，那沙沙的声音果然消失不见了。我以为是爷爷听到了我的哀求，所以不再出来了。可是没想到，过一会那沙沙声再次响起，而这一次不管我怎么哭喊，那声音都没有消失，而且声音越来越大，越来越急促。终于，那声音停止了。我看了一眼手机，已经过了12点。大伯也去了半个多小时，还是没有回来。我准备按他说的先回去。等我再把手机的闪光灯对着爷爷坟头的时候，我差点吓得心脏停止。我看见爷爷坟头顶上一个张大着嘴的头缓缓冒了出来，铁青色的脸精准无比地对准了我的方向，眼睛紧闭着，整个脑袋已经开始有些浮肿。接下来的事情就更加的诡异。我看见他张大着的嘴竟然开始慢慢合拢，然后在闪光灯的照耀下，往后裂成了一个极其恐怖的微笑。爷爷，他在对着我笑。我被吓得大叫一声，后面发生了什么就不知道了。当我再醒来的时候，我已经躺在家里的床上了。我妈坐在我床边，在低声抽泣着。大伯和二伯坐在门边。我喊了一声妈。我妈见我醒来，不由分说的就抱着我哭。我看着大伯和二伯，他们也看着我，但是视线相交之后，他们就低头自顾自地抽起烟来。我突然意识到什么，我问：“我爸呢？”这么一问，我妈哭得就更厉害了。大伯从后腰带上取出一只鞋子说：“昨晚追出去没多久就见到了你爹的鞋子，人没找到，听到你喊我就跑回来喽，刚好碰到你二伯过来。二伯也说镇上的人没请到，他喊我赶紧回来，讲可能要出事。我很早就往回赶了，没想到半路迷了路，还是来迟了。看到你的时候，你晕倒在火堆边上，你爷爷就站在你旁边。我正拖我妈下床，大伯问我要闹哪样，我说我要去找我爸。大伯拦下我，讲：“村支书已经发动全村人搜山喽，你就不要再去了。
你爸就你一个娃儿，你要是再出事，我对不起你爸。”听我大伯这么一说，我妈哭得更厉害了。我没敢哭，因为这个时候我不能哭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陌生的中年人进了我家院子。我二伯见到他，噌的一下站起来迎了上去，脸上还带着笑脸说道：“老同学，你终于肯来喽。”那中年人叹息一声，摇了摇头：“哎，我也不想来，事情闹这么大，不来不行吗？你把搜山的人都撤回来吧，我有用。人少了，我怕镇不住。”我二伯是一个极有主见的男人，但是听了他这个老同学的话后，立刻就找村支书王青松，让人把搜山的乡亲们撤回来。在这个陌生中年人的招呼下，所有人都去了我爷爷的坟地。这个陌生中年人似乎有点名气，很多乡亲们竟然都认识他，称呼他为陈先生。我妈一开始还不同意把搜山的人都撤回来，但是知道这是陈先生的要求后，也就同意了。陈先生到了坟地之后也不说话，绕着我爷爷的坟头走了一圈，然后掐了掐手指，就对乡亲们说道：“留28个男的，其他人都回去。”陈先生又看了一眼我爷爷的坟头，接连唉声叹气了好几下，这才从他随身带来的一个布袋里取出一些东西，有铜钱，有红线，还有一些黄颜色的纸。后来知道那叫做符，以及一些我叫不上名字的东西。陈先生先是用红线在爷爷坟头的四周横七竖八地绕了一圈，在红线上还贴了些符，然后叫来这28个壮汉，每人发了1枚铜钱，要他们含在嘴里，并且对他们说道：“一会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不准开口，不准讲话，晓得不？”他们纷纷点头。于是陈先生站在爷爷的坟头前，看了看天色，已经快下午3点了。扑通一声，陈先生毫无预兆地跪倒在爷爷的坟前，手上捏了一个很奇怪的姿势，然后恭恭敬敬地对着爷爷的坟头磕了3个头。磕完头后，陈先生并没有站起来，而是继续跪在坟前，像是自言自语，又像是在对爷爷的坟头讲话。停工打脚，不孝后生陈恩义，为救人性命前来叨扰，如有不敬，多多海涵。说完之后，原名陈恩义的陈先生一抛手里的6枚铜钱，然后弯腰仔细看了看，摇了摇头，又重复一遍之前的动作，磕头、讲话、抛铜钱，弯腰看了看，再次摇了摇头。我看得见陈先生的脸在看完第2次铜钱后开始变得苍白。就这样前前后后抛了9次铜钱，陈先生已经是面无血色，苍白的就好像死人一样。第10次的时候，陈先生磕完头之后，没有再好言好语的讲，而是指着我爷爷的坟骂了起来：“骆朝廷，你难道真的要断子绝孙？如果不是，你就给后生一个好兆头。”说完，陈先生再一次抛洒手里的铜钱，铜钱刚落地，陈先生就迫不及待地弯腰去看。这一次，他终于脸色缓和了些，松了一口气，然后挣扎着站起来，因为跪的时间有点长，差点摔倒。还好，我二伯眼疾手快，扶住了他。随着陈先生的大手一挥，一声令下，挖坟。所有听到这2字的人都是面色一变，就连二伯都是一样。很显然，没有任何一个人想到陈先生之前准备那么多，竟然是为了挖坟。我也是，我之前还以为陈先生留这么多人是为了给爷爷的坟头再加固一层，可是万万没想到，他居然是要挖坟。我二伯脸上有些难看，
我大伯更是直接不准，还指着陈先生的鼻子骂骂咧咧。但是陈先生是铁了心的要挖坟，可究竟是为什么，他也不解释，就对我二伯说了一句：“你如果不想你老三死，就赶紧挖坟。”这话一出，我大伯和二伯就都没脾气了，赶紧招呼大伙挖坟，再不挖坟就来不及了。陈先生看了一眼天色，叹一口气道：“那些壮汉再也不敢耽误。”拿起锄头就准备挖坟。9个人一组轮流挖，剩下的一个站到坟头。记住，一旦开始挖坟，就不准讲话，更不能开口。要是铜钱掉到坟里，那就自求多福。陈先生再次叮嘱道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就看到这28个壮汉轮流开始挖坟，他们都不敢说话，就好像是一场哑剧一样，只有锄头锄地的声音不断传来。陈先生在坟地里走来走去，似乎很是焦急，因为爷爷的坟头被水泥加固过，所以最外面一层最难挖。好在昨晚爷爷自己爬出来挖出了一个口子，所以动起工来也不算太难。1个小时后，外面的夯土层总算是被全部挖开，露出了里面的棺材。陈先生分开众人来到坟边，看了一眼棺材，然后在大家惊诧的眼神中跳下去，趴在棺材上面，好像是在听里面的动静。大约1分钟之后，陈先生跳上来，急急忙忙地指着棺材吼道：“快点开棺！”喊完这话之后，他又马上阻止了大家，然后让那些人把嘴里的铜钱吐出来，在棺材的四周摆了一圈，有3边是9颗铜钱，坟头那边只放1颗。开棺的第一锤是一直站到坟头的那个人敲的，然后大家伙一起开棺。没多一会儿，棺材上的铆钉全部被拔出来，只剩下最后一步开棺。我原本以为陈先生会像电视里演的那样，对着棺材做一些法事什么的，可是没想到，陈先生招呼大家一起把棺材盖子给掀开了。大家伙往里面一看，都不由得倒吸了一口凉气。棺材里躺着的，竟然不是我爷爷，而是失踪了1天的我爸。只见他双眼紧闭，双手叠放在胸口，身上穿的竟然是一身青色寿衣，一眼看上去，他就和下葬时候的爷爷一模一样。我爸会躺在我爷爷的棺材里，爷爷的坟头需要这么多人同时挖才挖开，我爸是怎么进去的？最关键的是，既然我爸躺在了棺材里，那我爷爷呢？我爷爷的尸体去哪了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就结束了。更多精彩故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